我是池子里屏东女配的人，我喺台北市铁路，也就是我上舞台的方式。对大部分的人来讲，来都市乡市铁路就像我哋的命。苏铁话抢摕不卡付圈人有，其他地方我都无听过。在日本时代，屏东马家乡的排湾原住民人开始摕个小米原作为种嘅苏铁话，受到一定原住民的影响，我哋客家人嘛开始好识苏铁话。苏铁话用排骨去煲，加胡椒粉、蒜的啦。太了盐时诶，再加啲拍饭放下落去。这时间是苏铁话拢喺有卡有亲戚过来的时间，人会做。对我来讲，苏铁话是一种同有卡人团圆的感觉。我喺都市乡市铁路的时间，听到有人是讲苏铁话。这种心情就像看到无卡人同样。天老尾打拼，我用意思来认无卡人，不管伊系咪对家乡出来的人。